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苗教授。在俄罗斯圣彼得堡，一名退休的芭蕾舞演员倒在了自家的地板上，他收藏的古董消失了，门锁完好，现场没有打斗的痕迹，甚至被害者的身上也没有任何伤口。这诡异的一幕让案件的调查非常缓慢。但是很快，在这座城市里又发生了一起接一起的类似案件，老人被杀，公寓被洗劫，现场没有任何线索。从1997年到2000年之间，最少出现了48位受害者。那么这个神秘的凶手究竟是如何做到的呢？1997年的夏天，在圣彼得堡的多布罗波夫大街上传出了一个令人不安的故事。一位独居的老人家里来了一位穿白大褂的客人，他给老人注射了一针，随后老人睡着了。当他醒来以后，发现客人和他的金耳环、金戒指都不见了。他向邻居说起了这件事，邻居却不相信他。如果你真的被盗了，为什么不去报警呢？老人耸了耸肩，他不敢去报警。在邻居的嘲笑声中，老人回到了自己独居的公寓，而他不知道的是，他只是这位白大褂的第一位受害者，而更多的受害者却没有他这样幸运。很多人再也没有醒过来。老人的去世通常不会引起警方的怀疑，死因可能仅仅是因为年龄的关系，所以警方只能记录这个悲伤的事实，却没有把它与犯罪案件联系在一起。直到有一起案件的发生，终于引起了圣彼得堡警方的注意。1999年12月16日，在卡门努斯洛夫斯基大街上，一间公寓发生了火灾。人们在现场发现了2具尸体，退休的老人安娜托伦基耶娃和她的女儿。年轻女子的身上有剪刀刺的伤口，而老人的脖子上有一条丝袜，还在老人的胳膊上发现了针孔，这可能是老人去医院时留下的。根据死者的家属说，公寓的摄像头和貂皮大衣被盗了，种种迹象表明这场火灾并不是意外，而是有人为了掩盖现场的痕迹故意纵火。紧接着，在彼得格勒岛上，一位退伍的老兵佐亚斯捷潘诺娃死在了家里，他的脖子上挂着一条丝袜，家中的军功章被盗，但是公寓的门上没有入室盗窃的痕迹，很显然是受害者自己打开了门，让凶手进入了他的家。那么究竟是什么人可以得到老人的允许呢？警方开始在古董市场和赃物买家中寻找线索，与此同时，凶手还在继续作案。另一位退休老人玛丽亚·克拉斯诺娃报告了一起特殊的抢劫案，她被一位医生抢劫了。她说自己接到了医院的电话，因为她的体检结果并不好，所以一位医生准备去家里拜访她。在俄罗斯，上门医生非常普遍，所以老人毫不怀疑地接待了这位医生。老人说他是一个很好的年轻人，为我测量了血压，说我需要打一针，之后我就睡着了。当我再次醒来时，家里被翻得乱七八糟。警方调查了吸毒者、流浪汉，还有曾经有过前科的人，就是没有想到凶手可能是一位医生。所以独居的老人没有任何防范，打开了家门，邀请医生进入了家里。调查员立刻要求检查所有被害者的手臂是否有过注射的痕迹，结果显示，不但所有被害者有统一的针孔，而且全部是专业的手法。这意味着凶手不是打着医生的幌子，而是一位真正了解业务的医生。但是这些线索并没有让调查员立刻抓获凶手。据统计，在这系列的案件中，大约有50名老人成为了受害者。但是调查员不明白，为什么有的老人活了下来，而有的老人却被杀死了。幸存的老人协助警方对凶手做了素描，但是结果并不好。由于老人的年龄问题，无法详细的记住医生的长相，他们仅能提供含糊的描述，比如凶手的年龄在25到40岁之间，而身材和外貌的描述是细心和英俊，所以没有办法画出一个准确的画像。如果这位细心和英俊的医生连环杀手能够一直保持低调的话，可能圣彼得堡的警方永远也不会找到他。但是到了2000年，他突然变得血腥起来。2000年1月12日，80岁的退伍军人康斯坦丁·索林被发现死于贝拉库纳街的公寓里，手臂上有注射的痕迹，死因是不明毒物中毒。家里的一把捷克制造的军官手枪被盗。第二天1月13日，72岁的纳杰日达·弗基纳被发现死于索菲斯卡亚街的一间公寓里，手臂上也有注射痕迹，不过心脏上还插着一把螺丝刀。凶手在翻找钱财时看到了老人漂亮女儿的照片，他在梳妆台的镜子上用口红留下了一句话：如果你在家，我会对你。句子后面一个箭头指向女孩的照片。在同一天，连环杀手又发动了第二次袭击。在弗伦茨斯基地区，72岁的老人玛利亚·克拉西莫娃在家中被砍伤，
他装死逃过一劫。1月14日，75岁的达基亚娜·米赫耶娃死在了索菲斯卡亚街的公寓里，手臂上不但有注射痕迹，心脏上还插着一把螺丝刀。仅仅3天里，连环杀手就发动了4次袭击，远远超过了以往的作案频率。警方不得不给每一位退休市民拨打电话，告诉大家在圣彼得堡有一位连环杀手出没，而他的目标就是退休老人。这名连环杀手有个规律，他不会在周末行动，全部的案件都发生在工作日的9点到15点之间。碰巧1月15日和16日是周末，所以警方有2天时间找到凶手，否则就会继续有老人被杀害。调查员拜访了老人莉利亚·克拉西莫娃，她是1月13日袭击中的幸存者。根据她的回忆，最近她去医院做了体检，但结果并不理想，所以医生来到家里为她测量血压和打针。没想到的是，这名医生竟然袭击了她。莉利亚参加的体检是伏龙芝地区的全民体检，当时俄罗斯还延续了苏联的医疗制度，全民医疗免费，所以这个体检也是免费的，参加的人很多。警方调取了最近1个月里所有参加过体检人的记录，又筛选了其中的女性退休者名单，一共有3000人。当时的体检化验单就放在医院的大厅里，每个人都可以自由地拿走化验单。于是警方的行动开始了，他们昼夜不停地给这3000人拨打电话，询问还有谁没有拿到自己的体检结果。最后统计出有72位老人说他们去了医院，但是没有找到自己的化验单。警方猜测这72份化验单都被连环杀手拿走了，他接下来的目标就是这些老人。那么明天1月17日星期一，他第一个会去找谁呢？第二天清晨6点，2名警员敲响了一位祖母的家门。公寓里的祖母问道：谁在门外？警员说：我们是警察，请打开门。这位祖母在门里喊道：我不会给任何人开门，昨天警察打电话告诉我说有个疯子在活动。警员回答说：就是我们给您打的电话，让我们进去，我们可以保护您。但是无论警员如何说，这位祖母都拒绝开门。这2名警员只能坐在楼梯间里，忍受着圣彼得堡寒冷的冬季。他们希望今天可以亲手抓到连环杀手，可惜很不幸，此时的连环杀手并没有向他们的公寓走来。在库尔图街27号的一间公寓里，77岁的老人佐亚·安德烈耶夫娜正在家中休息。突然门铃响了起来，门外的人自称是一名医生，他带来了最近的体检结果。公寓的门被打开，外面站着一位穿白大褂的年轻男人。就在这个时候，2名警员从公寓里冲了出来，逮捕了这个人。在他的身上搜出了一把刀、一只尼龙丝袜、9支装满强效麻醉剂的注射器和一个血压测量仪。他就是今天要抓的连环杀手。原来圣彼得堡的警方为了抓他，调集了700名警力，在全市范围内展开了一次围捕行动。72名老人的家里全部埋伏了警员，并有200名防暴警察随时准备接应，行动代号护士。仅仅几分钟以后，俄罗斯内务部就正式宣布护士被捕了。然而这位被捕的嫌疑人在接下来的6天里一句话也没有说。他叫马克西姆·彼得罗夫，与其他的连环杀手不一样，他的精神没有任何问题，他每次作案只有一个简单的目的，就是钱。马克西姆·彼得罗夫出生于1965年，是圣彼得堡本地人。1989年他从医学院毕业，获得了儿科文凭，并在医院里找到了一份工作，担任救护车上的急救医生。不过这份工作并没有给他带来同等的收入，每个月的工资仅有1500卢布。而1992年因为苏联解体，卢布贬值125卢布才能换到1美元。但是贬值并没有就此停止，到了1998年6000卢布才能换到1美元。而医生的工资却没有涨那么快。马克西姆的妻子也是一名医生，2人还养育了2个孩子，他们的收入根本不够养这个家。为了省钱，他甚至办了一个假的军人证，只是为了免费乘坐公交车。医院会给医生们介绍兼职，赚取外快，不过这样的机会并不多，争抢的事情常常发生在同事之间。有一次，马克西姆在整理工作记录时，意外地发现了医院患者的病历，上面还清楚地记录了他们的家庭地址，就摆放在一个没人管理的架子上。于是一个抢劫独居老人的想法在他的脑海里闪现。他准备了一副眼镜作为伪装，还戴了医用手套，避免留下指纹。1997年，马克西姆拜访了第一位受害者，他发现女性通常对医生的身份非常信任，而且不具备反抗能力。他拿着对方的体检化验单，以治疗的名义给受害者注射麻醉剂。
但是每个人对药物的反应不同，所以这些人再也没有醒过来。马克西姆在洗劫受害人的公寓时什么都拿，从黄金首饰到意大利面，从古董花瓶到半包茶叶，有时甚至是一袋马铃薯。所以他的目的非常明确，只是为了财物，并不是有意要杀人。直到一起案件让他彻底改变了。1999年12月16日，退休老人安娜·特伦齐耶娃被打了一针麻醉剂，睡着了。马克西姆开始翻找家中的值钱物品，结果安娜的女儿意外回来了，她撞到了正在偷东西的马克西姆。于是马克西姆冲了过去，将他刺伤，而安娜也在昏迷中醒了过来。为了销毁证据，马克西姆杀死了2人，并在公寓里放了一把火。这件事让他认为，只有杀死受害者，自己才是最安全的。于是他加大了药量，并在受害者失去知觉后杀死他们。疯狂的马克西姆敲开了一户又一户的人家，直到被警察抓捕。检察官查明的受害者人数有48人，其中11人死亡。2004年6月，法庭判处马克西姆无期徒刑，被送往白天鹅监狱服刑。在案件公开以后，媒体称呼马克西姆为死亡医生，他的妻子也不得不带着孩子离开了原来的家，换了另一个地方生活。7年以后，2人离婚。不过故事还远未结束，马克西姆定期向当局投诉自己的牢房拥挤闷热，没有窗户和床，就连饮用水每天都有限制。2012年，他在欧洲人权法院胜诉，得到了俄罗斯赔偿给他的 1.6 万欧元。随后媒体采访了他，马克西姆非常喜欢被关注。当记者问他这一切是如何开始的，他说，这一切只是为了钱，我唯一的动机。记者又问道，难道你没有看到人总是会经历生活拮据一无所有的日子吗？他说，是的，我当然看到了，但是你可以继续忍受贫穷，甚至最终还会变成一个泡在浴缸里的废物。如果我能重新来过，我绝不从医。那时候我们缺少食物，但医院常常几个月没有发工资，而我们已经有了孩子。记者临走前问他，你知道有一部电影是关于你的，那里面说你因为心脏病发作，在2007年已经死了。马克西姆笑了，他说，我知道，那是为了熄灭人们心中的怒火。实际上我没有任何疾病，身体非常好。2025年，马克西姆已经被关押了25年。按照俄罗斯的法律，囚犯此时可以申请假释，如果申请成功，马克西姆将成为圣彼得堡的一名看门人。这里是俄罗斯调查，我用照片讲述真实的故事，感谢大家观看，下期再见。